太太咳嗽啊，咳嗽啊，我看到原来养的一条狗啊，原来养的一条狗啊，狗的灵魂回来了，在喉咙边上，在脖子边上绕来绕去的在转。在脖子边上绕来绕去的转啊，在拱那个脖子，在拱那个脖子，在脖子边上绕来绕去的转，绕来绕去的转。狗绕着脖子在绕来绕去转在拱脖子我们一直记得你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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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原来是曾经呢不小心被警车压死的一个狗倒车的时候压到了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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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再拿点吃的给你再陪你玩一场玩了一场以后他就走了走开了再也不拱他喉咙了再也不拱喉咙了狗是在人睡觉的时候拱喉咙拱喉咙拱喉咙知道了好知道了再见